很好啊，完全没教啊。大家记得去买一下。 这个龙头要转过来，得把它这个螺丝给拆了。这根我就是怎么拧都拧不动它，然后我就发现它这里是上一层胶，就拧不动。我刚刚拿这个一点一点的把那个胶往外抠，然后现在才拧动了，那就能拧动。 我今天就打算去山上徒步，然后顺便录一个 vlog。这两天画一个真的很早。然后最近用的是这个花西子的这个预氧气垫，它就是为油皮、本皮而生的，就是你一天下来不知道油为何物的程度。它的妆效就是这种很清透的一个雾感，因为它的这个活颜玉粉透光性很好，所以底妆会很通透。但是我一般就很薄的上一点，我不会上太多。 那沉默以后会疤痕，然后完全不会蹭。你看，今天我就不涂三分，我也不补妆了，给大家看一下它那个控油和持妆。这眼线笔我买了3根，这眼线笔也特别好用。上一点这个腮红是，这样就很快，这样其实10分钟没有整体，就很适合早上去上课呀，或者是很日常化妆。 你干嘛要入镜？你觉得自己很帅吗？是怎样？去骑马走，骑一段路的马，摸一下它。可以摸。怕它一会儿冒火。冒什么火？先系个鞋带，大家说先系个鞋带再出发。我弟刚才说他想在这里停留驻足一下，把我笑死了。没有人会说我想在这里停留驻足一下，他老是把一些书面用语拿到日常生活里说。一般人都说我想在这里停一下，他说我想在这里停留驻足一下。哇，绝了！你要喝点吧？你之前在看到一条蛇，要抱到一条树枝。那不跑，抱到个绳子，抱到个绳子。就是我们在俺妈家的时候，是吧？我们去山上耍，然后遇到蛇，然后它就不动，它就抱到那个树库。哎，你看上面有松果，有只燕子，它没有地方落脚，冬天的时候它就求那些树，就是它路过每一棵树，它就跟那个树说。 他说能不能让我在你的树上搭个燕窝？也是都跟他说不行嘛。然后到松鼠这儿的时候，松鼠就说，我的叶子不是很多，但是如果你喜欢就搭嘛，燕子就活下来了。然后老天上帝为了奖励松鼠，所以它在冬天也不会掉叶子。然后我是在那个啥子奇幻女青年看到这个故事的，然后有小孩听到这个故事，他就给那个老爷爷说，他说你的这个故事很美，但是松树的这个叶子的密度应该搭不了窝。老爷爷就无语了。 你看这个叶子好像那种绿色的蝴蝶呀，我还有一双白内障呢。现在带妆4个小时，这个妆还是很好的融在脸上了，完全没有出油啊。看一下，我站到这上面，我脚杆还有点，其实有点抖，你有吧？有会怕子。刚谁骑个马，我有点害怕。绿油油的天就是西走稻田啊，你是不是有点自儿想象啊3点一个半，肚子一个小锅。你前面找个地方把芒果吃了。心有猛虎，细嗅蔷薇。
哪个是秀田伟啊？走路就走路哈，不要松到哈。 哇，好甜啊！汤奶奶她一会儿就过来吃了。我现在出门已经没得小娃喊我姐姐了，都是喊我阿姨。妈，这广东的人物交给你了。 真的吗？是看我还是看你啊？看你啊，之前在线上也是，我们说他们看啥子推过来看。漂亮。내가 필요한 것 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You make my life so easy 刚才在楼上是有一气，是2期。你看我这个脸上的皮具是那个，是有点光泽感，但它一点补光都没有，今天一次补妆都没有。哇，是自己一个鱼样持妆，真的牛，真的很牛。好像给自己做个酒，我都睡了。 다행이다 내 맘